小罗姑娘反映，最近她发现自己名下多了一张邮政储蓄银行的接济卡，而且是在辽宁办的，可她说自己完全不知情。小罗的老家在台州温岭，今年21岁，在杭州上大学。上个月18号，他的微信收到了一条提醒，说是他的邮储银行接济卡被绑定在了一个叫做平常心的微信号上。邮政储蓄银行的银行卡我是没有的，然后这个微信呢也不是我的，当时我觉得可能是就是诈骗啊什么，也没有放在心上。然后什么微信会给你发这个微信？因为我的微信可能是实名制之后呢，他的那个我名下的银行卡被绑定或者是怎么的话，他会给我发这个推送的。小罗后来越想越不对劲儿，于是去温岭的邮储银行查询，发现那张卡是今年10月20号在辽宁朝阳市建平县的北山营业所开的户。小罗通过客服联系过这个营业所，那张卡是绑定了一个什么类似于电话银行、手机银行这种服务，但是呢，那个服务的绑定的手机号码不是我的，然后银行卡卡号呢，我也是不知道的，密码我也不知道的，就是身份证跟信息都是用我的。小罗添加过一个微信号码，对方自称是邮储银行辽宁建平北山营业所的员工，他问小罗有没有175开头的手机号码，小罗回答没有。小罗说自己没有丢过身份证，也没有去过辽宁，而且从来没有在邮储银行办过卡。他想不明白对方是怎么把卡办出来的，银行又是怎么审核的。他有身份证。那不是我本人拿的身份证，是怎么开的卡呢？他的身份证应该是伪造的，身份证本人还有两张比对之后，就是说这个人应该跟您长相差不太多。长相差不太多呢，也不是我呀，是吧？这名工作人员不愿意透露身份，他表示当务之急是找到冒用信息的人，查清楚对方有没有冒用小罗的信息，在别的银行办过卡。他在电话里核对过小罗的情况之后，透露了一个信息，这个人他的身份证有效期跟他这个咱们那个罗女士他提供的嘛不符。那个人提供的身份证他是什么时候啊？不好意思，我也不方便透露。工作人员不愿意透露更多的信息。小罗说自己一共办过3张身份证，第一张身份证在2016年到期，当时办了第2张身份证，到期时间是2026年。今年5月份，他以为身份证丢了，又去办了一张，到期时间是2028年。结果没过多久，又在老家找到了第2张身份证。如果说他涉及到电信诈骗或者是赌博什么的话，就电信赌博，然后会牵扯到我的一些问题。辽宁北山营业所的工作人员表示，会向警方寻求帮助，一有进展会立刻联系小罗。小罗也把问题反映给了邮储银行浙江省分行，工作人员表示事情还要调查，他们会帮小罗联系辽宁分行，关注事情的处理情况。邮报洪建记者报道。